Hello， 大家好，我是王胖。今天我们要来开箱一款电竞显示器，就是微星的 MPG Artemis 343CQR。这是一款34寸21:9的曲面显示器，不只具备 UWQHD 高解析度、165Hz 高更新率、1毫秒反应时间、HDR400显示能力，而且它的曲率达到了 1000R， 整体规格相当的不错。以下就带大家来看一下微星这款 MPG Artemis 343CQR 电竞显示器有哪些卖点。微星 MPG Artemis 343CQR 的外包装上印有产品外形和一些重点规格特色。开箱后，里头除了萤幕和相关的支架之外，就是包括电源、DP、HDMI、USB 等一些线材和保护书，以及一个滑鼠夹线器。组装的过程还算是简单，总共分成萤幕本体、支架以及最下方的底座三个部分。其中萤幕本体和支架之间透过卡榫与螺丝固定，锁上之后呢，把外盖盖起来，看起来更美观。这个部分是100×100mm 的 VESA 规格。如果想要上壁挂架或是连接其他的萤幕支架，只要选择同规格同尺寸的产品就可以了。Y 字型的底座是金属材质，底座和支架的连接采用手拧螺丝固定，不需要用到额外的工具。组装完成后，可以看到 343CQR 整体的外形相当利落，不会过度张扬中二，但是又保有电竞的战斗气息，适合摆放在各种空间甚至办公室中，个人是还蛮喜欢的。正面萤幕采用的是34寸21:9的曲面 VA 面板，曲率达到了 1000R。那这边简单来解释一下曲率的意思。以 1000R 来说，就是以1公尺，也就是 1000mm 为半径所画出的弧度。目前电脑显示器中常见的像是 1500R、1800R 甚至是 1000R， 数字越小萤幕越弯，技术难度也越高，也通常是比较高阶的产品。那这个曲率在使用上会有什么影响呢？这个就要说到为什么我们会需要曲面萤幕。在用电脑的时候，我们一般会是坐在画面的中央，浏览中间内容的时候，视线和面板是垂直的，这个时候无论是图形或是颜色的显示效果都是最好的。而当越靠近边缘，不只是内容距离使用者的眼睛越来越远，面板和视线的夹角也越来越小，就可能造成画面细节和色彩的失真。这在传统比例的小尺寸萤幕可能比较没有感觉，但当你碰到动辄30寸以上的这种大型显示器，或者是21:9、32:9这种宽比例显示器的时候，夹角的问题就会被凸显放大。这个时候曲面萤幕就能有效改善这个问题，透过弯曲的面板来尽可能减少画面和使用者视线的夹角和距离，从而改善浏览的体验。那究竟曲率要多少会比较好呢？一般来说，最佳的曲率就是使用者到萤幕间的距离，这样子视线到萤幕的任意点都是等距的，视觉效果会最好。所以回到前面提过，一般 1800R、1500R 曲率的萤幕，如果想要让使用者在圆心的位置，那就必须要离显示器 1.8 或 1.5 公尺。这样一来，除非你的显示器非常的巨大，例如是将近40寸的16:9机种，那还有机会。但是以一般电脑萤幕来说，这个距离显然还是太远。虽然有曲面还是会有改善，但距离最佳化终究还是有一段距离。343CQR 1000R 的曲率算是目前电脑显示器的最高曲率，已经很接近正常使用状况下的使用距离了。以胖胖来说，在34寸21:9的情况下，我自己觉得最舒服的使用距离大概在750到1000mm 之间。搭配343CQR 达到 1000R 曲率的萤幕，它的包围感就会更为强烈。那除了 1000R 曲率之外， 343CQR 其他的规格也不错，包括解析度为 3440×140UWQHD， 通过 Display HDR400 认证，同时它也拥有 92.7% 的 DCI-P3 以及 117.8% 的 sRGB 广色域。色深方面则为8比特加 FRC 模拟10比特，它也支援电竞萤幕必备的 165Hz 高更新率，并且透过 MPRT 技术提供最低1毫秒反应时间的视觉表现。另外，它也支援 FreeSync Premium， 可以降低高速移动时的画面撕裂感。343CQR 萤幕的三边较窄，宽度都在1公分以内。右下角有一个状态灯。转到背面，整体采用了多条斜线进行几何分割，搭配像是磨砂、法丝纹、镜面等不同的纹理，营造出具有电竞感的科技风格。左上角是 MSI 的龙纹 logo， 在开机后，龙纹 logo 和散热孔都会发出 RGB 光效，搭配 MSI Gaming App 就可以自定光效或是与其他装置灯光同步。左下角是萤幕的操控界面，其中中央是 OSD 选单的控制摇杆，下压可以交出选单，并且透过摇杆来控制选项。相较于方向键，个人是比较喜欢摇杆的设计，在操作上会比较直觉一点。连接副位于底部，包括一组 DP 1.4， 两组 HDMI 2.0， 一组支援 DP Auto Mode 的 USB Type C， 两组 USB 3.2 Gen 1 Type A， 以及一组 USB 3.2 Gen 1 Type B， 整体 I/O 算是相当完整丰富。电源方面则是内建变压器的设计，功率是54瓦。343CQR 的萤幕支架除了可以进行大约10公分的高度调整，同时也提供负5度到20度的俯仰倾斜，以及正负30度的左右旋转。支架的中央有一个整线槽，可以将各种线材穿过，保持桌面的整齐。
屏幕下方这边还可以安装附赠的滑鼠夹线器，可以依据需求放在左方或是右方，帮助进一步整理桌面线材，同时也降低操作时的干扰。另一个很方便的就是这个内建式的耳机挂钩，按一下就可以抽出来，然后把耳机挂上去，真的是非常好用又聪明的设计。那相较于同比例的平面屏幕，曲面屏幕通常会比较吃桌面的深度，但是宽度就稍微好一点。343 CQR 的机身包括底座深度为 315.6mm， 宽度则是 795.3mm。在入手之前可以先评估一下电脑桌的空间。那作为一款电竞显示器，维新 MPG Ultimate 343 CQR 也支援了许多针对游戏设计的特殊功能，都可以在 OSD 选单中开启。首先是 Optics 准星模式，它是一个区域放大镜的功能。例如一般中央是准星的位置，就可以设定将这个区域来放大，这样玩射击游戏的时候就可以更轻松的做瞄准。玩家也可以依照需求来设定不同的放大区域倍率。另外就是夜间模式，总共有三个档位以及 AI 自动模式，开启之后可以降低画面的伽马值，让隐身在暗处的敌人更容易被察觉。零延迟模式开启后，就会透过 MPRT 技术降低画面模糊，让 VA 面板能够有接近一毫秒反应速度的视觉感受。虽然 MPRT 技术本身有它的局限性，例如会增加萤幕的频闪，所以看久了会比较容易眼睛疲劳，但是如果真的有需要的话，还是可以开一下，对于整体的游戏体验或许会有一些帮助。前面提过的 FreeSync 功能也可以在这边开启，还有包括回应时间或是 PIP、PPP 分割画面等等，都可以在这边做选择设定。其中 PPP 的部分还特别设计了直向18:9的分割模式，让你可以同时在画面上显示手机画面，甚至还能够以键盘滑鼠来控制手机。MPG Ultimate 343 CQR 也首度导入了 HDMI CEC， 也就是消费者电子控制功能。当透过 HDMI 连接 PS 或 Switch 游戏机的时候，就可以透过控制器来同时启动游戏机和萤幕。那如果你有 PS5 主机的话，由于 PS5 本身并不支援 2K 解析度的讯号输出，所以当连接 2K 显示器的时候，多半只会提供 1080p 的画质。而343 CQR 就有针对这点特别做了最佳化，让 PS5 能够输出 4K 讯号，在经过343 CQR 压缩后以 2K 解析度来显示。这样一来，理论上它的画质会比 1080p 好上不少。不过因为胖胖手上没有 PS5， 所以这方面就没有办法实际体验了。那以上这些 OSD 选单功能，你也可以直接在电脑中安装 Gaming OSD 2.0 应用，就可以直接透过滑鼠来进行设定，操作上会更方便一点。好，那以上呢就是这次的开箱，不知道大家觉得这款维新 MPG Ultimate 343 CQR 如何呢？都欢迎在底下留言说出你的看法。那这次影片呢就到这边，喜欢的话别忘了按赞、订阅、分享以及开小铃铛。我们胖胖，下次见，拜拜。